清炒茄子。大蒜三瓣切末，小葱两根切段状备用，茄子洗净去蒂切条，放入盐一勺，白醋两克，淀粉一勺，拌匀腌制五分钟。锅内放入适量油，油温烧至七成热，放入切好的茄子，翻炒至变软后，放入蒜末、葱段、生抽适量、盐一勺、鸡精一勺，继续翻炒一分钟即可出锅。